欢迎收看阿华频道，你们各位观众，相信大家有看这一集啊，你们就知道我当时呢要拍一集啊拍火机箱的影片啊，可是那个影片呢出问题了，真的很可惜没有分享到给大家看。不过经过我的一个星期的努力呢，我存到了超过100个火机箱啊！没错啊，今天呢我要开完这个火机箱来抽到这个神话级的厨师电视人啊，他有1%的几率呢能抽到啊，也就是说100个箱子里面呢，可能会出现一个哦。现在有超过100个箱了，也就是应该会抽到的吧，嘿嘿嘿。OK， 那么观众，我要你们的祝福啊，快点赶紧点个赞。如果我有抽到多的话，我就送给你们吧。OK， 那么我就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开始抽吧 ，Let's go。OK， 一开始啊，我们就不废话了，我们就直接十连抽吧。不过这里呢，我要用一个幸运值啊，虽然这幸运值呢可能没有效果，不过呢，我还是相信它是有增加到我的运气啊。OK， 那么第一个十连抽，来，我们会不会直接抽到呢？第一个是抽啊，传说级一个，还行还行。那么现在第20连抽，直接给我吧。各位观众，20连抽我就抽到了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容易抽了，哈哈哈哈。OK， 我们先看看目前这个厨师呢到底有多少个人得到啊？目前只有21000人呢而抽到啊，也就是其实还蛮稀有的。OK， 那么现在我们继续抽吧，如果真的有抽的话，我就送给你们吧。所以赶紧点赞啊，快点赞啊！来了各位，第30连抽，来会不会再抽到呢？开啊！传说级一个啊，还行还行。第40连抽，各位40。OK， 那么这个多的呢就会送给你们啦，不过我们还是先继续开箱先。第50连抽，各位观众，没有。 OK， 我们继续开。第60，传说级哦，下一个可能有神话级了，各位，我们继续来，继续来，来，不放弃了，各位，开，又是传说级而已，我希望我可以再抽多一个，多一个就好了，我们再来下一个箱。又是一个传说级而已啊！哎呀，要开始运气好像没有了咯？难道我运气用完了吗？不行，我还要继续，我要坚持啊！各位，坚持来开呀、又是传说级，我们再来十连抽。只是一个传，又是现在目前的只是除了传说级而已啊，神话级已经抽不到了。OK 吧，那么剩下的火机箱呢，我先存起来吧。OK， 那么呢，我大概抽了120个箱啊，总共抽到2个厨师啊，我的运气算不错哦。所以这里呢有多的，我就送给大家，所以大家记得点个赞，还有订阅频道，记得留言，然后把你的 Roblox ID 要放在后面，还有追踪我的 Roblox， 然后呢超过2000个赞，我就会来抽奖啦。这个时候可能有观众发现到，我怎么有一个升级泰坦电影人啊？这个故事呢，我建议在下一个影片呢来告诉大家啦，期待下一集吧。各位，我发现到这个厨师呢，你要使用它只需要花350就能使用了，超便宜的嘞！难道他升级很便宜吗？而且他伤害是很高你们看一下，超高的，而且还有那个爆炸的那个范围伤害啊，应该很强哦。那么上一集呢，我只是用一个这个传说级的火机呢来打一个困难模式啊，只是一个角色呢就能通关。说不定这个厨师打噩梦模式呢，也只需要一个就行得通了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来挑战一下，我们使用这个南瓜还有这个厨师来打一个噩梦模式吧。我还是要放多一个医疗啊，我万一他真的是一直晕的话醒不过来，我又通不了关啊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吧，射手 HQ 这个组合噩梦模式全程跳过，我们就来开始挑战吧， Let's go Let's go。 首先我就也是一样放这里吧。 OK， 存一个350不是问题，不像那个传说的泰坦电视人，超烂的。OK， 下一个也是一样，放这里应该没错吧。其实我在想呢，要不要放这里呢，我们测试下先吧。OK， 我们看一下这个厨师，他等级范围蛮大的嘞。可是现在我没有钱，我们就买多一个先吧。个南瓜放这里赚钱先，然后下一个我应该会放这里。有一个很特别的就是，你看他这个范围的伤害那个圈圈，是红色的嘞，蛮特别的，蛮特别的。OK， 现在有钱了，我们就直接买吧。厨师，你看。还是炸弹的，算这个范围伤害啦，弹攻击的范围伤害啊，还不错。然后他就在丢披萨，等一下，马桶能过了，我们就升级先，升一个等级先。他有什么改变吗？没有注意到，伤害也不算很高，攻击速度也不算快，不过他有范围伤害就算不错了，而且攻击范围蛮远的。你现在丢披萨可以不要浪费食物吗？那个披萨里面有炸弹
好吃吗？好。OK， 等级三要花1000块升级啊！哎，其实神话级里面不算贵哦，你就直接升级吧。然后就2000伤害范围啊更加大哦。等等哦，它旁边还有多一个黄色的攻击，它有两个攻击吗？哎，它这个攻击该不会是减速吧？感觉上好像是减速了，你看它移动速度变慢了。哎，太强了吧，有减速的效果。我放一个医疗在隔壁吧，以防万一呢，等下晕掉啊。它后面呢改变的嘞，它后面好像多一个这个什么东西啊，怎么怪怪的看起来。哎，它是丢两个披萨嘞，刚刚我看到啊，它是丢两个披萨的，真的超酷的这个设计。OK， 现在下一个升级呢要2000，我就直接升级。我更加超级大范围高伤害，攻击速度变更快。强哦！哎，这个攻击到吗？你看有减速，直接减速哎！丢到他的时候就减速，可以哦。OK， 下一个等级要花4000块，我们就升级。哎，直接升级，不要晕！我、哦、等一下这个飞机不要过哦，快打他打，快打快打快打 ！OK， 哇，好险哦，差一点就通不了了。那么等级五呢？它范围呢？哎，真是超远的。哦、这个 G 曼可以打赢没有呢 ？G 曼，2.0， 感觉上好像也蛮轻松的，好轻松哦。OK， 那么下一个等级呢？要花8500，哎，我直接升级哦，等级六是满等，8000伤害，0.5攻击速度，超级大范围，好用哦，各位，很高伤害嘞，攻击又快又减速哎，而且。升级还说不算贵啊，哎，我们赶紧买下一个先，以防万一呢，会失败，我们就放前面这里啦，然后我们升级升级升级。不过有点可惜的是，它升满等之后，它肚子上好像没有什么改变哦，你看跟之前的也是一样，没有什么改变啊，只是后面呢多一个桶嘛，也不知道为什么多一个桶，桶是装什么的啊？难道是装一些马桶人的尸体吗？啊，不知道做的是什么披萨呢？只要披萨里面不要有凤梨就行了，因为有凤梨的披萨呢是超难吃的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有些人呢喜欢那个披萨里面呢放凤梨啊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很难吃好不好？那么各位观众，你们觉得披萨里面放凤梨是好吃的还是不好吃呢？留言区告诉我吧。下一个呢，我们就放这里吧，我们放前面吧，感觉上它好像是前进不了嘞。哦，我们就全部放前面吧。通常电视人呢，它是范围伤害，可是伤害会比较低。可是这个厨师电视人，它伤害又高，而且有范围伤害，哇，超强的，又有减速。哎，可是它跟火鸡没有关系耶。哎，这个活动不是跟火鸡有关系的吗？怎么变成一个厨师了啦？难道是说这个厨师把其他的火鸡单位给吃掉了？哦，终点哦，各位，这我给我发现到了，哈，为什么啊？哎，目前在33关，我还是觉得很简单哦，他们根本就突破不了呢，到我这个厨师这里啊，他根本就来不到我这个地方。我觉得厨师最厉害的地方呢，就是他的减速的效果呢是很远的，可以到，他应该会很简单就通关的，我个人觉得啦。不过我还是要看到最后可以不可以支撑到最后一关啦。啊，我们要加油，各位。OK， 49关呢，现在我要卖角色卖不到了，不要睡觉，快点醒过来，简单呢，解决了，我剩下最后两个哦。你看这个博士，他的血量扣到超快的，我的天哪！17分钟30秒破了，哎，比升级泰坦监控人还要强啊！在生化机里面呢，它升级不算贵，而且伤害高，攻击速度快，最主要是它减速的那个效果呢，它的范围呢是超远的，还有爆炸的范围伤害啊，根本就是最顶级的生化机角色。那么这些火鸡角色呢，其实是作者自己创造出来的，和原作的是无关啊。不过我觉得呢，其实还蛮有创意的，我觉得还蛮喜欢的，希望以后呢可以创造更多特别的角色吧。哎呀